国际金融协会数据显示，全球债务在第二季末升至纪录新高，接近300万亿美元，但债务对本地生产总值 GDP 的比率首度录得按季跌幅。 IIF 称，截至6月底止，包括国家、家庭、企业与银行在内的全球债务总额按季上升 4.8 万亿美元至296万亿美元。 IIF 总监 Imtiaz Tik 表示，按照现实进展，全球债务将超越300万亿美元，新兴国家债务增长最快，上季增加 3.5 万亿美元，总额升至92万亿美元。随着各国解封，购房者把握住低抵押贷款利率并增加支出。与此同时，政府和企业债务在6个月期间分别增加 1.3 万亿美元和 1.2 万亿美元。不过，全球债务对 GDP 比率在第二季末降至 353%，低于首季末的 362%， 主要由于新冠疫情对经济构成的冲击减弱，有助舒缓债务压力。61个监察的国家之中，51个国家的债务对 GDP 比率下降。